遇到一个当前版本的天花板，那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而我能上天花板。坤哥，我那个西蒙斯，这想要玩好这个扫蛇啊，一定要领悟两个大字儿，哎，跑起来。那林奇轩压到了，疯狂走位，骗术替身。哎，你看这个人想玩无敌针，但是他的想法太天真，直接技能预判跟他顶。哎，对吧？你普攻能顶过我技能吗？你要是真能顶过我，我反手一个举报，接上普攻继续 A， 这先手这不就拿到了吗？很难吗？这个时候可能就有不懂事的小伙伴问了：是你强吗？是这个忍者强吗？啊，不是气旋强啊。当然了，你说这话我也不跟你反驳。哎，看到没有，这一顿小走位直接走到了天花板上，打都打不着。哎，对不对？你气不气？哎，你气有什么用啊？你气你也上不来，这里连不上了，顶个气旋被他打到气沉下来，有人没动了，他很急啊，急有什么用呢？这个一技能的时间也是非常的持久。当然了，就这个忍者的普攻也是非常的稳，如果不出什么意外的话，基本可以一套连死。当然了，我是说不出什么意外的话，对不对？意外总是难免的，大家也都是可以理解。理解万岁，理解万岁啊！这里接不上了，直接一个熊猫给他砸起来，我要干嘛呢？我肯定要看动画片啊！站着不动装高手，直接开了，再见，来不及，我收。